上集视频讲到，我来到贵州的巴郎村，认识了村里当地的一位大哥，他把自己家改成了一个小小的博物馆，专门用来陈列化石。这些化石都是来自5亿年前寒武纪时期。为了能够更深入的去了解这些化石的来历，大哥带我到村子附近的挖掘点，亲自教我如何挖化石，并且我挖到的化石都带回了家。体验完挖掘化石后，大哥说要带我去看一个神奇的地方。你们这个村子里面的宝贝啊，这是你们村子的宝贝。对，不是我们村的，因为国际老师说首先是世界的，属于世界的，然后才是你中国的，然后才是你们村的。对对对。我现在呢，跟着大哥来到了一个神奇的地方。为什么说神奇的地方？因为他一会儿要跟我们讲一下。大哥，你来帮我们讲一下吧。好，大家跟着我的手指看一看哦。前面这个悬崖上的那个地层纹理是怎样形成的呢？它主要是受到印度板块与亚欧板块的碰撞，受到外力的影响，挤压，导致这套地层在扭曲。那么这套地层呢，它距今有5.11亿年的寒武纪中期的清晰动作地层上，属于喀斯特的地层，喀斯特地貌。这个是亚欧板块和这个印度板块碰撞的一个点。对。然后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土地形成的扭曲 ，OK， 形成了这样的一个地形地貌对，壮观的地形地貌。哇，它并不是只有这里扭曲，对面这些山都在扭曲，主要是它长树了，你看不到。我们到江边、区边都看到很多扭曲的地方的。如果感兴趣，我们可以带你们到那里看一看。你看，这里这个像人的那个螺纹、指纹那个螺纹吗？是吧？哇，这么清晰就能看见。对，它这个就是那个碰撞之后，它不是说这个是一个点，它只是那个板块对，在这个地方碰撞了，然后这些石头也受到了一个挤压，然后像人的指纹一样的一个形状。这个像螺纹，前面有一个像火鸡纹一样的。对啊，太漂亮了，这个太震撼了。哇塞，我们渺小的人类，在他的面前真的就是渺小的不可再渺小了。哎，你要不要上去？你看，狗子都想去看。下来，这是宝贝。如果是开着车误打误撞的经过这个地方，你没有地理知识和常识的时候，你看到这里，你就觉得这是这么一个石头，然后就开着车过去了。你看，这些证明它还在挤压，它还在开有裂缝，树干以后它掉下来，说明它还在挤压。珠穆朗玛峰升高1毫米，这里还在扭曲1毫米。是这样的，要不然我们来助推它一下挤压吧。你到那边堆，我这边堆，加速它的挤压。来吧，还能加速？对呀，你在这边压嘛，我在这边挤嘛，加速啊！好，用你力啊！1、2、3。这个村的宝贝，我们说寻找传家宝，这个已经是世界的传家宝了世界级宝藏了。对呀，小心。这是去哪里大哥？就一个比较扭曲的，在江边的一个典型的一个纽带。纽带。对。哇，这会儿夕阳好美。就是在这个江边。对。对呀。我走惯了这些路。哇！呦！你从这里开始，这个纹理是这样，再到下面就这样把那个江都拦掉了。那里那个现在有一个平水的那个地方，有个水管那个地方，把这个江都把它拦截了，都把它扭曲了。
你看它这个纹理，看一下这个纹理。搞地质，对地质感兴趣的朋友啊，看到这个肯定是会很兴奋的，就像寻到宝一样。所以你再过去那里拍，那里更壮观一点。哦，那边哈。你看，这些山它是这样过来，就是到这里就扭了。哦，打一上像一个问号一样来了。哦，是吧？哦，这样你现场演示看给我就明白了。哎，你看它开始从那里开始，哦，这样过来，它是开始扭曲了，到这个位置，从一个弯道，哦，就有一个回头，就是有个我们人刚看到那个字母符号一样，一个问号，一个字母一样。哦，你看到这里更典型了，你看它就弯到这里了，把这个浆拦起来了。哦，它有另外一个场状了。哦，明白了。哇，我也下来啊，和他合个影，做个纪念，留念。上亿年前的一个地壳运动的象征啊！我要拍一个比较近的。我操，谁拉屎在这里了？不管它死了，野外的就是经常有这样的。啊，拍一个镜头。听了大哥的讲解，然后在深入到环境中观察的时候，才能感受到地理学的魅力。虽说有很多知识已经触及到了我的盲区，但丝毫不影响我对它的好奇。也正是因为好奇心的驱使，让我了解了地壳运动的由来。简单通俗的来讲，地球由地核、地幔、地壳三部分组成。地壳呢是地球的最外一层，也就是我们的陆地，包括海洋底下的那一部分。地幔呢是地球的第二层，也分为上下地幔。上地幔呢是半熔融岩浆状态。那么地核是地球的核心部分，由于地核的温度非常高，导致了地幔在热能的驱动下产生了流动，而地壳也因为地幔的流动发生了位移，所以产生了地壳运动，才让亚欧板块和印度洋板块挤压，有了这些地质痕迹，造就了喜马拉雅这样的宏伟地质景观。当然我说的不够严谨啊，只是通过我的理解简单的概括了一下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自行在网上搜索相关的动画解读视频，会更直观明了。如果有对地质学研究深入的朋友呢，可以在评论区帮大家科普，我也会虚心学习。好吧，以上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咱们下集视频见，拜拜。